唱歌好听吗？好像是吧。几岁发现的？小学。没有办法的。那有没有人发现说，哎，他走音了？不可能有100%没问题的。他们还会觉得跟你可以媲美？我觉得是我要努力跟他们去媲美吧。我还是一个还在，我还在努力跟偶。说的话，我就向周深哥学习，就相当于向所有前辈的学习。我还不算是没有到你可以。大家好，欢迎来到八卦娱乐圈。最新一期的《奔跑吧》，不知道各位有没有看？其实孟子义和周深的这段互动还是挺有趣的，聊了聊不会唱歌的人对唱歌好听的人的看法，聊了聊普通人和歌手对假唱的看法。这段互动呢，建议大家去看看原片，时间是在1小时29分08秒的时候。孟子义一开始的时候演唱了一段周传雄的歌曲《冬天的秘密》。实话实说，一开始我也没听出来是《冬天的秘密》，主要孟子义跑调太夸张了。周深后来表示自己没有听过这首歌曲，那么孟子义就很好奇，为什么没有听过，听一遍就会唱了，这也太厉害了。实际上当时周深的反应是很真实的，因为对于他而言，或者说对于大多数歌手而言，这的确不算厉害，但是对于学歌曲困难的朋友而言就比较困难了。大多数人应该都知道和弦，但是脑袋里面对和弦有助清楚认知的却没有多少。歌手们大都知道一首歌曲的具体和弦走向，哪怕是 vocal 歌手，即使本身乐理知识差劲，但是凭借强大的乐感也能够知道一句歌词如何演唱，并且第一时间背下来。另外更多时候基本能够大概猜出来下一句会怎么唱了，原因就是乐坛大多数的作品的和弦走向是固定的。所以我完全能够明白为何周深听到孟子义夸他的时候是那样一个反应。另外周深和孟子义实际上还讨论了假唱，只是对于孟子义而言，他的名字是还音，当时孟子义直接就问周深了，你们不可以还音吗？其实还音的意思就是假唱，把收录的声音信号重新还原为声音，实际本身并不是歌手直接演唱的声音。但是大家可以想见的是，对于孟子义这样的非歌手而言，问出这样的问题其实就意味着娱乐圈还音是很常见的。当然周深的回答是我不太喜欢这样。其实纵观目前很多的场合，周深除了一些特别的官方场合以外，大多数时候都是真唱，因为对他而言，除非状态特别特别差劲了，否则几乎不可能出现大的车祸现场的，最多也就是小走音而已。所以娱乐圈下限其实挺低的，但是歌手圈对假唱的态度普遍还是比较一致的。最后则是关于音乐圈地位的讨论，这里其实孟子义给周深挖了坑，当然我也不觉得他有什么恶意。纵横中国音乐圈，你觉得谁能跟你媲美？当然还好周深并没有提到任何一位歌手，反倒是说自己应该多向前辈学习。只是这个时候一旁的张真源说了一句，我就向周深哥学习，就相当于向所有的前辈都学习。张真源的一段话却表明周深的实际地位。其实能看出来，在年轻一代人的心目中，周深的地位真的不低。张真源已经是非常年轻的偶像了，之后的他大概率走的也是演戏和音乐两条路，所以周深在 vocal 路线的发展是所有的非创作歌手都值得去学习，因为他现在的确很成功。看看 QQ 音乐歌手榜，我们就该知道周深已经来到了第五名，排名仅次于周杰伦、林俊杰、陈奕迅和薛之谦。年轻一代歌手走 vocal 路线的有多少能够到这个位置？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了，喜欢的点赞留言加关注，我们下期再见。